但也形形色色，也有像我这样连领地都没有的低阶贵族哦。为了收入而在帝都做做小生意，说穿了跟商人差不多。巴利亚哈特贵族的模样对我来说有点太耀眼了。居然说这个城镇的贵族对你太耀眼。今天实习也请多加加油，可以的话本店也会提供协助，有什么事尽管吩咐。抱歉，也想请教通信魔兽的事情。好的，北克鲁辛州的魔兽是吧？听说第一个方向是联邦军，巨大的食虫植物型魔兽，听起来很可怕呢。哼，不管什么，罗地巴手。地点是指走过街道的石桥处，外出时多加留意。好，各位实习活动辛苦了，游戏大人有联络的话，柜台这里会带回接待。游戏师大人被叫回家里去呢，游戏师大人和家里处不好，这件事情传得很开，据说是因为游戏师大人的母亲是平民，他的立场想必很尴尬吧。唉，啊，自己老爸要风流，儿子还要来做这种事。最近在帝都很受欢迎的是奥利巴特，是奥利巴特皇子。他虽然是皇帝陛下的儿子，不过因为是庶子，以前不怎么有名，但最近经常上新闻，而且总是做些有趣又快乐的事，呵呵，有点敬仰他。柯南居然憧憬他，我也超喜欢皇子，我觉得他有够智障。噔噔噔！听说十大名门之一北方的侯爵态势很强硬，领地发生任何问题，他也偏好用强硬的方式处理。反之，南方的十大名门海恩斯侯就是稳健派，他的统治颇有弹性，居民也少有不满。呵呵，话虽如此，他似乎仍具备身为十大名门之一的威严，就是各有立场。对抗改革派倒是很一致。跟妈妈说一起出去玩，妈妈就答应，嘿嘿，感觉妈妈好像变温柔了。今天也来和妈妈玩扮演交通工具吧。在儿子的要求下，今天我们也来了，原本是和夫人们的会餐预定，不过算了吧，反正那也不是多喜欢的活动。爽年之后心情开心多了，居然是个好妈妈呢，为了孩子。人是渺小而脆弱的，但即便如此，我们仍然不可以放弃祈祷许愿。这座城市也有着许多不幸的孩子，我一心希望可以带给那些孩子希望。大教堂每个月都会有几次行善的举动，虽然今年因为加税日子变得更加坎坷，但我并不想因此放弃，承认自己无能为力。好感动哦。刚才的修女有跟我打招呼，还是个相当有气质的修女，真不愧是巴里亚哈特。我要趁着回故乡之前的机会来祷告，这也是我最后一次能够在这间壮丽的大教堂祷告了吧？哇，回家前还要来祷告一次，真虔诚。最近开始注意到这里的修女还真是气质不凡呢，而且感觉好像是在哪里看到过。头上兜着兜帽，看不太出来啊。修女应该是里面吧。感觉好像在哪里看过，自己是没什么一样，而且还有塔吉娜修女啊，名字都打出来了，总不可能不认识。
大教堂已经是树枝下艾尔巴巴雷亚公爵底下禁言，但阁下应该说是顽固吧，完全听不进去，而且到了最近还甚至不来参加弥撒，唉，到底该怎么办才好呢？控制女神啊，请引导我们。自从加税以来，各地的教会分部的新建就如雪花般的飞来，信中说的都是世间水深火热还明不了神，另一方面也传出东边的堡垒已经整军备战的消息。和平是女神的心愿，我很希望阁下能够将这点铭记在心啊。站在教会的立场，说到底也不能干嘛。对啊，如果影片看不太清楚的话，你可以，应该说一直 loading 的话，你可以把画质调低，因为这就是每个人的网速问题啊，我这边真的没办法做什么帮忙。呵呵，老板虽然没讲，不过他可是相当关心游戏师少年的，好像是从小时候一路看到大，大概是把少爷当做自己的孩子一样看待吧。可乐饼竟然这么厉害，怀念的滋味。是各位啊，欢迎各位大家光临。你是委托人哈蒙德先生吧？谢谢你昨天晚上的招待，餐点真的相当好吃呢。你们都满意吗？能够符合各位的口味真是太好啦。不过你们今天跟游戏之少也是分开行动是吗？嗯，他现在已经回到公馆了，已经约好下午会会合就是了。这样子啊，游戏室的舅舅啊，难这么难得，如果本人在就难好了。那么关于委托的事，嗯，要麻烦各位收集食材，各位如果不敢，我就在这边为各位说明，不晓得方不方便，来说吧。听说你想要调理一道怀念的菜肴，嗯，那道菜跟这家餐厅的菜色并不一样，而且这道菜很希望你们几位跟游戏同学品味看看，听起来好像挺特别，既然是老板做的，肯定会是个美味的菜肴。到底是怎样的菜肴呢？啊，说到这道菜，其实是道汤，之后会请各位来试试看看，就请各位期待一下啦。呵呵，了解了。那么具体而言，要收集怎么样的东西呢？嗯，我是想要请各位调度无法在店里买到的材料，一种是可以从街道的魔兽身上取得的魔兽油脂。需要五个，另一种则是七药教会用于调配药物，名叫治愈草的药品。治愈草要怎么取的啊？直接问修女哦，了解。好，那就出发吧，去教会。嗯，魔兽油脂我不知道有几个，先来看看好吗？哪里？我就一个。哪里？我需要打谁才会有？颠茄手，魔兽油脂打它会有油脂。哎，北克鲁琴街道都会有油脂，所以我要去那边好好的努力打。反之，其他地方则不一定会有。为什么会有问号？问号？问号？这里也有。理论上不取得道具应该不会问号问号吧？算了，不管了。呵呵，也慢慢习惯高级餐厅的用餐方式了，真是好吃呢！如果可以，蛮想每天都来。哎，你们连续吃两天啦，同学。其实我是想要趁这次机会向女朋友求婚的，都已经交往四年，总决定要定下来，选了跟平常不一样的用餐位置，制造出浪漫气氛，不错吧？什么跟平常不一样的用餐位置，明明就跟昨天一样啊哈！而且昨天是你第一次来，别想骗我。嗯，
让销售状况普普通通，这点来看，帝都市场就蛮值得期待。也是跟帝都的零售店很熟，克鲁琴州就是这里税负比较高，那就往外跑啊。贵好，不晓得昨天晚上用的还习惯吗？少爷难得来，因此我也格外用心拿出了本领，还请各位大驾光临，这么厉害，谢谢你，吃得很开心呢。嘿呦，今天就去逛逛世界吧，看看公爵家屋顶上那对漂亮的飞马，还是环绕世界中的中世纪水道好呢。亲爱的，你讲的都没什么大不了吧？居然。话说克洛莱恩那个平民的来历你知道吗？已经调查过了，似乎是帝国资产家的女儿，家世还算可以，跟帝都厅也有往来的样子。那不是还好吗？至少我觉得做你女儿的朋友没问题。听起来没错啊，是没错，可是有什么好可是？家世并没有什么问题，该怎么说？就是你自己在那边鼓摸啊，资产家的孩子，真是扭扭捏捏的。也罢，我再开一瓶，继续聊一下。我来找你了，我自己也很受这里的老板照顾。第一次接到工作，让我在这里演奏的店家就是索露谢拉，对我来说这是充满回忆的店啊，这么好。真假的，会有不全情报就是用打的。哇，那人面苗，记得我之后就去分析看看。金架喜吼。画质问题，我这边来看一下哦。我这边是都没问题啊，我自己看我自己也很顺啊，所以可能是各位自己的问题，多按 F 或者是把画质调到低可能会比较好。嘿，因为转圈圈的话就是画面的画质的问题，当然也有可能是退去今天有问题啦。对啊，也有可能。所以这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也没有办法。尤其是大人似乎被艾尔巴雷亚的当家叫去了，真是够了，事到如今还有什么好谈的？没错，既然他有平民的血统，不会有任何人追随他的吧。再说现在当家是卢法斯大人啊，而他顶多就只能算是以防万一的备胎吧。早先也没用，幼稚，哼，平民有什么事？真是碍眼，给我滚开！吼，尤西斯不在就这样，平民怎么可以偷听我们谈话？况且这不是平民能理解的。谁想理解你们呢？你们愿意跟我讲，我还不愿意听呢。这个讲过了。他们在拍照我也要来拍。安安 ，Say cheese。回程列车的时间差不多快到了，虽然舍不得，最后来个纪念照吧。我也来看看你拍的。哎呦，这位置感觉还不错哎。哇，很会找位置。爸爸，快点来拍我。把喷水池和大教堂一起拍进去哦。爸爸，赶快拍你的女儿和我在一起，我在你女儿的背后保护着她。爸爸，快来拍我啊！爸爸，爸爸，快来拍我啊！哇，这样拍下去，
拍到我的嘴巴啦，爸爸。私の番ですね。行こっか。哎呀，巴黎亚公爵虽然有戏有格调，但相对的很不好伺候。即使亲信也没有任何人敢提出意见，唯一例外的是西公子卢巴斯先生吧，可真辛苦他。敢对公爵提出意见的只有他卢巴斯先生。听说尤其是大人的母亲是一位平民，因此有一些贵族会私底下说他的坏话。明明事情与我无关，但心情还是不由得变差了。不过幸好卢法斯大人相当爱护尤其是兄弟两人感情非常好，令人看得很开心啊。小幼稚要偏见什么的。听说最近帝都都有许多平民逞威风，哼，真令人摇头啊。幼稚无聊。安娜贝尔大小姐楚楚可怜又端庄，真的是一位纯洁无垢的人。我好担心她现在是不是正在哪里哭泣着，或者是被快人欺骗了啊。啊，如果她至少有寄封来信的话就好了。我管家一定会对老爷保密的。有啦，她之后我记得有给你寄信啊，别紧张。南方小国利贝王国那里飞行船相当的普及，大部分都市都有建设机场，定期航班非常的频繁，是一位飞行船的大国。相较之下，帝国还有待加强，因为连机场也只有州都和帝都才都有设啊。毕竟铁路相对应该比较便宜吧。先跟那两位小妹妹聊天，不是两位小妹妹，是妹妹跟弟弟。我本来是想和弟弟一起来看这本小说，但可能因为有些恐怖的地方，所以他一直不肯让我念下去。哎，可以的话，这本书送给各位吧。啊，是第五卷。我们以前曾经被可怕的贵族欺负过，那时候刚好经过并救了我们的就是尤西斯大人。当爸爸他们失业而伤透脑筋时，他也提供建议。既帅气又温柔的尤西斯大人，我当个乖孩子的话，尤西斯大人就会摸摸我的头，好想再见到他。尤西斯真是好人。如果你们都这样讲的话，那可能就不会是你们的问题，是今天退群异常的不稳，或者是中华不稳。卢法斯大人进来的火药相当醒目呢，以往他多半以自治州的公务为主，不过最近也常常会去其他州，以代理人的身份进行协调跟交涉。这么年轻，真如此有才干，我们也都觉得很骄傲。进来总是有些忧郁的话题，但只要有卢法斯大人的火药，就会令人开心。哈，萌萌的。巴利亚哈特现在仍是贵族取向的时尚中心地，师傅一转眼就缝制出优雅的礼服，真的看了真的会令人感动。希望有一天也能制作那样的礼服呢。加油加油！说起来，所谓的贵族，据说是起源为了保护领地而战的战士。换句话说，贵族和武力是难以切扯关系的。因此，当家大人拥有领邦军，也被认可是理所当然的权利。居然是这样。大家稍等我一下，我去倒杯水，喝杯水，口有点渴啊。今天一直在念书，一直在念他们的对话。艾尔巴雷亚公爵似乎不太喜爱打猎，不过卢法斯大人是故事为高手，
听说海海才曾经参加地下组。